继承呢，它的现在的立法目的，现在架构了，你一定要提的是概括的继承。有限的责任，我觉得这是最重要的。你只要考到继承，你一定要提的是这个。而且现在最常考的也是这个。好，那讲完这个东西呢，下面呢有几个重要的，像同时存在原则。其实同时存在原则呢，真的很简单。同时存在原则，它其实只是就是你在继承的时候，你一定要活着，就是这样，就是他死掉了，你要活着，就是同时存在原则。好，那其他的，比如像是权利能力啊，你一定要有权利能力啊，然后你要符合民法1138条的顺位啊，这个部分的话，其实就还好。好，那比较有趣的话，另外就是像配偶啊。配偶，如果你仔细看一下1138条的话，基本上呢，它不是出现在哪一款，还是在前面的第一项，它是说配偶可以去跟下面这些人继承。好，所以请记得，它在1138条跟1144条的地位是什么？好，那请记得，就是如果没有配偶的话呢，其他剩余继承人他们是平均继承的。对，那就是条文的话，大家就自己去看。好，没关系。条文的话呢，就是如果没有，就是比如说如果没有配偶，然后只有子女的话，他的继承方式呢就是平均。这个时候你就不能拿1144条，1144条一定是拿来计算夫妻之间，就是有配偶的时候，他们要怎么去分配。所以1144条的前提一定是配偶，没有配偶你不要提1144条。好，那没有配偶怎么办呢？没有配偶你要提的是1141条。就他们之间是平均继承，这是一个在考试上面应该不少人会犯的错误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前面我们在讲呢，就会讲到像是应继分，应继分呢只有两种，一种叫法定的应继分，就是依照1144条呢或1138条，1144条、1141条，你要去算他们到底是怎么样计算，他们的应继分会拿到多少1/2、1/3等等的。好，这个就是法定应继分。那再来呢，就是一种指定应继分。指定应继分呢，指定应继分我们通常会认为呢，它可以适用的法条是1187条。1187条呢，它的条文是在说，被继承人可以用遗嘱的方式去处分自己的遗产。好，那通常啦，我们会就这条，其实你往下面看，从体系上面的判断的话，它好像是想要在规范像是遗赠的东西，那好像没有要规范指定应继分。那之后就现在修法草案基本上还有把1187条修改，然后有提到就是指定应继分的问题。好，那这个部分呢就是1187条。那请记得就是指定应继分呢，它也会包含在就是特留份的问题上面。那我先讲一下现在的指定应继分呢，它的内容呢基本上有3种，一种是应继分的分配，应继分的指定。就我单纯呢，在我的遗嘱上面写说，谁谁谁呢可以拿我的财产的几分之几，这个时候呢就是应继分的指定。好，
那再来呢，我们学说上面也认同的，学说跟实务都认同的分割。分割方法的指定，分割方法的指定有很多，我可以就单纯的一物或某物或全部做分割，所以我这边是它第一种呢是一步，现在很常见的就是一步的，就是呢我单纯在我的遗产上面，就我在我的遗嘱上面呢写说谁谁谁可以分配到我的房子这一栋房子，但我没有就任何的财产去做叙述。好，那这个就是分割方法指定的一步。好，那再来呢？再来呢，就是分割方法的全部。这种真的比较少见了，因为你一定要确定你全部的分割财产到底有什么东西，你才会形成这样的状态。好，那我为什么会提这个东西的原因，是因为之后呢，在扣减权上面有很大的影响。那扣减权我们等下会再提，不管是下一堂课或者是等一下的部分的话，我们都还会再提。但是呢，你必须要知道的一个重点呢，是这几个东西的效力是什么？其实今年是今年吗？还是105年？就台大法研所就有考类似的东西，就他那个遗嘱，他就说，他们之间分配到底是什么时候发生效力啊等等。好，那分割方法指定的一步呢，跟这个东西呢，它会产生什么？它会产生像是就是继承开始它就已经分割了。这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我这边东西我不需要，比如说像一步，他分配我这个财产，分配我这个房子，被继承人在这个时候他被分到这个房子以后，他可以用自己的名义直接去登记，他不需要去登记成为分别共有财产，就1151条的共有财产，然后你还要再依照1164条，然后去分割，然后你才能取到那个房子。你直接用自己的名字去把那个房子登记在你的名下，你当下就可以去做买卖。也就是说，在物权上面呢，它就是法律所取得。那法律所取得的话，你是一开始就取得那个所有权，你只是要登记之后，你才能处分。好，那所以这两个东西就是有这样的区别。好，但是呢，这个东西并不是通说，就是至少在学说上面是有争议。就像林俊老师认为呢，在这个部分呢，他其实还是要去分割，然后分割呢，然后你要依照那个遗嘱，然后去分割给你。这个见解是黄世纯老师的看法，他认为说呢，你在继承开始当下，你用这个方式去分割，你就完成了。对，那从那个黄世纯老师的书上面来看呢、他的文章上面来看，好像实务上面也是采这样的看法。对，那因为像林俊老师就没有讲那么多，他只是在里面提到就是说，你就算是这样的东西啊，你还是要去分割，然后分割完之后，你才会取得那个物权。对，好，那这个时候你才会去讨论说，那这个时候请问一下我的剩余财，我的那个扣减权啊，怎么去处理？对，因为像如果我继承开始就已经分割的话，我理当可以行使扣减权。如果你继承开始还没有分割，就是还在是共同共有的状态的话，你们就不会发生扣减权侵害的问题。你只是会因为比如说你用遗嘱去指定应继分的指定啊，或分割方法的指定，这个东西是违反特留份的。那违反特留份的话呢，你可以在他们还没有就是分割之前，你就说，这个东西违反特留份，所以我们要依照特留份的状态来进行分割。好，那这样子的话，你分割之后呢，你就不用去行使扣减权。好，那这样子的影响是什么呢？是扣减权有时效的争议。那你还没有分割之前，你不用去行使扣减权的时候，你不会有时效的争议。对，好，那这个部分的话就是比较重要，就是之后我们还会再讲一次，而且题目呢提到的时候，我们还会再想一次，而且我会把它写上去，写的比较完整一点。